我们学校有一个巨有钱的教授，江湖上传说他是全国第二有钱的教授。在他的课上面做 PPT 演讲啊，也就是 presentation， 做得好是可以拿红包的。嗯，本人有幸大二的时候就是被当场奖励了3000块钱。当时的那种情况就是我们小组的 PPT 拿的分很高，然后就很多同学问我，就是说怎么做 PPT。 我就是说咱们还有人不知道这个软件的。我介绍一个他惊为天人的功能，随便搞个模板之后，看看这边有图片，你把它拖过来，你就点这个将颜色应用于页面。这个卡色取自我的头发，我们放一张这个追哥的照片看一看。来应用，白色应该是取自他的 笔记纸。我们放一个这个绿毛，还不错，这模板多到想吐。搜索框里边建议大家搜英文，怎么搜网上都是有攻略的。还有你们遇到过小组作业臭不要脸划水的人吗？这个软件可以解决这个问题，它可以支持多人编辑一个 PPT， 每个人的工作量都会被清晰的标注出来。但凡这个人还要一点脸，那他就不会划水。而且做 PPT 只是这个软件的一小部分功能，你们看一下网友们做的海报、明信片还有日历。这个就是我跟我男朋友用 Canva 做的明信片，这个是他，这个是我，这个是之前视频里他送我的显微镜，然后我们把它真的打印成了明信片，我们打算在上面写一些祝福，邮寄给这条视频评论区的几个小可爱。